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蜗牛在囧途，我是岛主。那现在呢，就在我的这个房车小院啊，自己的房车营地，在这里呢，今天给大家拍一期视频，拍点啥呢？那之前呢，大家也知道啊，就是我这个不到25万24.88的一个 B 型房车5种布局嘛，它配的是一个12伏的一个空调。那这边呢是萌萌那辆车啊，它配的是一个家用空调。那我们看一下后面我老爸那个车来。这个配的是一个多美达的这个顶置空调。那其实我们房车要想玩的舒服呢，就是这个空调方面呢和能耗方面呢，这个还是比较重要的。为什么呢？就是我们电池配多大都不够空调用的。所以常玩房车的玩家知道，就是我们的房车在夏天天热的地方那个露营的话呢，最头疼的就是没有外接电源，电瓶的电不够用。所以我也一直想这个问题，就什么时候能我们的电瓶不是很大，然后就能满足我们的制冷，对吧？至少是几个晚上或者是几天的这种制冷量，那相对就舒服一点。但这个确实挺难的，因为你正常的空调呢，1个小时可能就用个1度电多，对吧？那也就是说100安时的那个锂电池呢，可能就1.2度电也就是100安时的可能就用1个小时，那你600安时的用6个小时就没有了。那如何600安时能多用几个小时或者多用几天？能不能呢？我现在正在研究这个东西，所以今天就给大家拍一期开箱看这个新买的神器，据说很省电，但是它的制冷量够不够，我们要测试一下。走，大家去看一下。这就是我们的家了，然后中间放了个平台，是不是挺温馨的？就是这个神器了，这个应该是个说明书、变压器，这是个小型的，就是一个迷你的小空调这个应该是 G220 的电的，它这是24伏的空调，然后这里有个升压装置。这个是一个升压模块，把12伏的变成24伏了，这是24伏的小空调。然后据说呀，它这个制冷的这个智能单冷的嘛，它的功率只有200多瓦正常我们的空调一般都要有1000瓦1000多瓦200瓦的空调很少。那如果是200瓦左右200多瓦能够的话，那我们一个100安时的这个锂电池，那基本上就可以用个5个小时左右，对吧？4到5个小时。那如果我们用个600安时的锂电呢，那5个5、6就是30个小时，一天一宿都没问题了。200多瓦，我们白天像萌萌这个车是1200瓦的太阳能板，那可能直接充电呢，可能都够这个空调制冷用的。那现在呢，我就准备把这个就是空调放在这个位置放在这个位置，因为它现在是它有几个风管嘛，它需要把热风排出去。所以热风我准备从这个窗户这儿排出去。那这里呢，我准备了一个纸壳临时做测试用，挡在窗户这里。其实白天也可以用的，以后出去玩。然后呢，它是一个进风口，一个出风口还有一个口呢，就出冷风的，就直接出车里就好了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准备把这个空调呢就放在这个位置。这下面放了2个是一个砖呢水泥砖，然后呢把这个空调坐在上面。因为它要出水嘛，我还得找一会儿找个东西把水接着，有没有水接的。然后呢，把电源插上。哎呀，车里还挺热的，多少度我看看。我去，车里温度现在是31、32、33度现在是33度。把这空调打开看看能不能凉快一下。我这个车配的是一个300的胶体电池，现在是294%、299%，基本是满电的。现在把它打开。这个是冷风。OK， 这2个管都接出去，进气和出气的。好。就这么简单，你看，怎么设计这玩意儿是可以吧？因为它这个管排的是热风所以肯定要它排出去的。这个地方出来的冷风，这个地方应该是冷风的进风口这样的话呢，它那个室外需要。就是说它这边的机器需要这个一个进的一个就是常温的风，然后出去的是热风。那用这里就是我不会把这个管子放在室内，因为室内如果把这个温度已经降下来之后这个冷气就流失了嘛。然后在这里呢，它是进风口冷气的进风口，这里呢是出风口。那这样的话呢，就是说它形成这样的循环呢，会更省能源一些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测一下它这个风大家看一下，风力有，但不是那种就是很强的那种。但就这个出风口就这么大因为它功率在这儿。然后我们现在看一下它的功率多少。我们现在灯打开了
现在看到了是299瓦，是300瓦，但是我这边灯开了，我把所有灯都关掉，测试一下吧。啊，现在功率能看到吗？只有240瓦，那我还有逆变器的功率，逆变器可能还有10几瓦，也就是说它的实际功率就是230瓦左右，所以这个功率还是很低的。制冷是还是可以的啊，实际它测试出来就是230瓦的一个功率，目前测试啊。那我们现在呢，测试一下出风口的温度，现在是33度啊，放这里测试一下，直接吹这个下面这个地方，这是比较传统的温度计，降得挺快的，33瞬间降到了29、28、27、26，还在降。我现在这里调，我看调多少，调到最低。这里看一下，它调到最低能调到16啊，16度，但实际最低温度21多一点，不到22，21.5度吧。那个，因为这个管子散发热量，我怕它还会吸收车里的冷气，所以我把这个拿了一个床单啊，给它包一下。这是能不能不要的床单好像。我老妈说做抹布的，这做抹布也不好，这个颜色，给它包上。这样的话，它热量就不会了。我感觉这个冷气啊，经过这个管子啊，会不会损耗一些？所以我决定把它拔掉。对，这样直接从这里出来，尽量减少一些阻力，这样可能对它的制冷效果更好一些。走，关灯，静等1个小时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1个小时之后，再看看这个车内有多少度。1 hour later。好了，现在吃饱喝足，肚子都吃大了，然后现在已经有一个小时了，1个小时零10分了。你进去看一下，因为刚刚那个外面热一点啊，现在外面也凉快了，所以看看里面。现在是25、26度啊。但问题是这个测试呢，刚才外面也有30多度，现在这个1个小时山里面降温比较快，现在外面我估计也就是26、27度了，现在里面跟外面温度差不多啊，所以这么看呢。效果不是很明显，说实话啊，因为现在你看它出来的温度是22度嘛，对吧？那现在车内车外的温度是差不多的，啊，车外也是27度、26度左右，现在车内温度也是27度、26、7度左右。因为这个车嘛，毕竟之前比较热嘛，啊，它保温性呢，这车还是比较好的。那现在呢，可能起点作用，但这个测试呢，我感觉不是很准的，啊，这个找个天气热的时候来测一下。因为你外面现在气温降了，是吧？没想到今天这个山里面温差这么大，所以这个呢，我们明天还要再测一下。明显感觉出这个就是出风的这个冷风啊还是有的啊，所以这个空调呢，后期我可能着重的要测一下，看看究竟在我们拖挂房车也好，地形房车到底能不能用。因为我对它这个什么呢？对它这个能耗我还是很喜欢的，因为它只有230瓦、240瓦左右，对它的功率我是很满意的。你看，这个现在隔着这个摸都有点热了，所以这个保温管一定要弄好。好了，那今天因为天气凉了，那今天的测试就到这里啊。然后呢，明天可能后天天气热的时候继续测，打算拿到拖挂房车呢啊，继续测试这个这么小的200多瓦的一个空调。这个空调好像我记得花了2000块钱左右，应该是2100、2200的忘了，还挺便宜的啊。但是制冷量确实也小啊，600瓦、650瓦的一个制冷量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那我们后期的继续给大家测试这一款不同地方啊，包括我这车开出去玩也会用一下，看看我们那个能不能解决我们房车长期用空调啊节电这个问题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喜欢房车生活的小伙伴也可以关注一下我的微信公众号“小蜗牛在囧途”，我是岛主，一直在路上，拜拜。